复兴广播电台两岸资讯网，收听频率台北 AM 594千赫，台中 AM 594千赫， FM 107.8兆赫，高雄 AM 594千赫。健康的身体需要富足的心灵，你可以觉得很难，也可以觉得很简单。一切从心出发，就让戴斯医生带你进入能量的世界，保持身心平衡吧。欢迎收听戴斯医师的健康世界，我是戴斯医师杨艺颖。今天访问到我的好朋友黄瑜君黄医师，他跟我一样都是专注在儿童青少年的矫正，而且呢，我们一样对儿童的身心发展都非常的关心。那甚至黄医师呢，在疫情期间还去上了美国的小儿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认证的专科医师的课程。因为呢，我们发现睡眠呼吸中止跟儿童的脸型的成长发育还有身体的健康是息息相关的。我们以为的小朋友的打呼磨牙，很多家长以为是睡得比较熟所以会打呼，其实呢很可能跟他的过敏，还有他的全身的健康，还有他以后换牙的空间足不足够，脸型发育的好不好，其实是息息相关的。一起来听听看这一集的精彩内容吧。健康补给站，欢迎收听戴斯医师的健康世界，我是戴斯医师杨艺颖。现在坐在我对面的是我的好朋友黄瑜君黄医师。那黄医师呢是毕业于台湾大学牙医系，还有台湾大学的矫正研究所，现在是12矫正的专科医师。那同时你还身兼很多官方，就是我们学会矫正学会都可以看到你的影子，当这个学术主委，然后还有我们新创的这个中华民国口腔肌功能学会担任理事长。对，然后跟瑜君其实可以学到很多，就总觉得他有用不完的精力活力，而且他回来很快回学很快。对对对对对。那我们请瑜君跟我们打声招呼。嗨，大家好，我是黄瑜君医师，大家都叫我黄医师。那我自己有的频道就叫黄医师宝贝牙。那我其实就是因为跟艺颖认识，也是因为我们一起做一些儿童矫正早期治疗跟口腔肌功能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有非常多的合作。然后我自己在 Facebook 跟一些部落格上面的写作，大概也都是针对这个部分，会跟大家分享很多如何照顾小朋友的牙齿健康，如何让孩子可以长得颜值高，然后牙齿漂亮的这些相关小知识。那也欢迎大家追踪哦。没错，然后我们今天的一个主轴其实是很多人不了解说，为什么儿童矫正要提到什么舌头的训练，或是管这个呼吸，甚至跟孩子的鼻过敏、长期的姿势不良这些都有关系。那我知道你深耕这个儿童矫正这一块在疫情期间，就是那时候刚好疫情然后我就特别还去学了一些跟睡眠呼吸中止有关的课程，然后那个课程其实是在美国的大学他们自己另外开的一些专门研究。然后我们其实那时候就是你知道就熬着那个时差上课，就是他们白天是我们的晚上，所以上到什么半夜5点这样子，就是熬着时差去上那些课程。但我觉得那个收获蛮大的啦。是，对啊，所以我相信很多听众朋友会好奇说，儿童矫正跟所谓的小儿睡眠呼吸中止有什么关系？对，然后还有就是什么是小朋友的睡眠呼吸中止，它的症状大概是什么？我觉得就是因为很多小朋友他们其实对家长来说，我觉得大家都会先看到口呼吸的习惯，会嘴巴开开的。那这个口呼吸的习惯通常当然跟鼻子过敏有关。如果说这些鼻过敏的小孩少部分其实是严重度比较高的孩子，他们其实就会有一些因为呼吸道过度狭窄的状况，所以在睡眠的过程当中会容易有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发生。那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就是说你在睡觉的时候你没有办法均匀顺畅的呼吸。那如果换到大人身上，大家可能比较容易理解的，或是比较容易感受到是大人会打呼，
打呼其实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很常见的表征。那大家可以观察那个打呼的声音哦，就是你会发现它会有一段是静止期都没有呼声，然后会突然有一个很大力的呼吸声。那通常静止期那段时间大部分都是没有办法吸到气的，就是你的身体其实它等于是憋气的状态啦，或者它根本就是那个呼吸道塞住，它吸不到气。然后我们听到打呼那个很大的那一声，其实是你的空气突破重围，然后通过我们的软组织所发出来的声音。所以这个大概是睡眠呼吸中止的 pattern。所以先让大家了解一下什么叫做睡眠呼吸中止。那在成人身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是这种打呼的状态。小朋友通常程度不会那么严重，因为通常小朋友他们的耐受度没有那么高，所以他可能撑不了那么久的不呼吸，或者是他们有一些人他们的呼吸可能没有那么通畅，但是他的呼吸终止的时间发生的次数是少的，是短的。所以这是小朋友的睡眠呼吸中止，它也很容易出现在一些小朋友身上。那这些小朋友他们通常有可能会有口呼吸的习惯，那也可能会有睡觉打呼，甚至只是他呼吸声音比较大。我想有些家长可能有稍微留意过孩子可能会有这样子的，在睡觉过程当中可能是这样的习惯，但是他们可能不一定会连接到这个跟疾病有什么关系，或者是说跟身体健康的相关性。大家目前我觉得相对来说知道的家长并没有那么高但是其实现在根据研究上来说，我们其实已经知道了，当孩子睡眠没有办法就是在睡觉的时候呼吸很通畅的情况之下，他们的睡眠的周期很容易被打断。当然我们都希望孩子可以睡得深睡得沉，睡得深睡得沉这件事情就是你会到达熟睡期，但是在熟睡期的时候呢，小朋友才会分泌他的生长激素。所以如果说今天他因为常常睡觉呼吸不通畅的情况之下，那他的生长激素没有办法很好的分泌，那小朋友常常就会长不高，他可能就在同班同学里面看起来个子特别小，然后家长就会说胃口也没有很好啊。小朋友晚上没睡饱，早上通常他不会跟你说他睡不饱很想睡，小朋友通常都会很鲁啦，情绪变化很大。对对对，所以大家都有看过那种想睡却睡不着的小孩，那你就会发现这些睡眠呼吸中止的小孩，他们整天都会处于这样的状态。他们可能会很暴躁易怒，可能会注意力不集中，然后他们可能会动来动去，会有很多这种认知上的一些发展会比较差，或者是他们的学习的表现也可能会受到影响。所以其实我为什么会花一些时间去了解这些事情，就会发现说是因为我感受到说这件事情对于家长来说，大家的认知普遍都还不太知道这件事。那另外一件事情也是在于说，这些事情对孩子的身体健康有很长远的影响，所以我们其实才会希望说透过一些早期的治疗，或者早期可以把它诊断出来，去帮助这些孩子。对啊，因为我刚刚听得很有感觉就是大家不知道说一个呼吸它其实影响是儿童全身的健康。那我们牙医师其实是第一线可以接触到这个孩子有没有口呼吸的问题，然后还有他的过敏是不是已经影响到他的整个口腔脸型的发育。听得出来于君是还蛮重视所谓的就是预防矫正就是早期的矫正。因为我们的成人矫正其实都是等牙齿换完牙然后再来做。对，那所以你自己的理念啊，你为什么后来会深耕儿童青少年矫正？你最在意的是什么？因为我觉得当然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我们会得到很多很好的反馈啦。就是我觉得可以看到孩子他们在治疗的过程会有很明显的改变。就是举个比较你深刻的例子嘛。深刻的例子就是我曾经有一个孩子，他本来的时候就是吃东西吃得不好嘛，然后所以个子小小的，然后妈妈就说我个子也不高啊，所以这小孩也个子小小的这样。正常这样。对，然后小孩很瘦，但是因为其实我们看的孩子很多，所以你大概就知道说这个孩子在整个发育表上 percentage 大概在哪一段，就是没错，知道明显是后段班的孩子。这些孩子就是其实我觉得如果健康的孩子看起来都会觉得是好看的，不健康的孩子其实大家很直觉都会知道，你一眼其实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孩子没有那么好看，其实你知道他不健康。所以这个是当爸妈的时候你不一定会那么有
感觉，因为其实你可能已经花了很多力气在照顾孩子了，但是我觉得身为医师就是要在这件事情上面去协助这个家长跟孩子可以重新知道怎么样去做一些进一步的调整。所以我的那个孩子就是他本来的牙齿是错咬的，就是他的上颚很小，然后牙齿很乱，然后当我把他的咬合一改过来之后，然后他整个上颚就是让他恢复比较正常的大小，那个孩子就突然抽高了，对，身高很明显的变化，然后脸就是那种就是本来瘦瘦干干的那个脸型就整个丰腴就长起来了。是，对，所以其实这些东西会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得到，然后妈妈就会说他以前就觉得他胃口不好，但是现在好像不会。对，所以包括那个以前妈妈的认知，那个胃口不好可能都不一定是他真实的身体实际上应该有的样子。你这样讲我就会想起来说，我有一些小朋友他会跟我说，就爸妈来的时候都说偏食啊，他只吃软的，可是他的咬合把它调好一点之后，妈妈就会说现在吃饭速度有变快，他好像比较好咀嚼，然后加上我们训练舌头的肌力啊，然后嘴巴要闭好啊，用鼻子呼吸，他真的加强咀嚼肌，然后就可以吃得比较快，然后吃到比较多食物。以前会挑嘛，我后来发现小朋友很有趣，他们就是那些咀嚼能力不好的小朋友，他们其实吃一吃就累了，是，然后他们累了。如果我是说这个，如果小孩对食物热情度比较不够的小孩，他就会看起来就吃很少，真的。对，然后其实当他能力提升了之后，那些妈妈说本来可以只吃半碗，现在就吃一碗，因为对他来说吃一碗的量他没有那么累，他就愿意吃得完。真的，有时候那个原因是蛮惊人的，因为他累了。对，他其实累，对，但小孩说不出来，然后家长也无法理解，所以他们这件事情他们可能就这样过去。真的对，接触孩子越多就会觉得说哇，我们其实牙医师身兼一些蛮重要的任务这样子。那所以你自己现在觉得矫正啊最适合的年纪你会抓几岁？最适合的年纪我现在觉得大概是7、8岁。7、8岁，对，因为我自己就是虽然我其实会跟家长说，我觉得其实任何时间都可以做，因为我自己不想要让家长有那种负罪感，说我是不是太晚了或什么的。对，常常被问到。对，但我其实会觉得说反正这个就是你的机缘吧，你这时候知道了就是这时候做。那身为牙医师，其实不同的年龄我们也会给不同的工具，对，所以其实也没有到不能做的程度。就是对于牙医师来说，我们一定可以做一些事情让它变好。那我喜欢7、8岁的孩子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一来他们听得懂人话，就是他们的这很重要。对，就是我意思是说对家长来说我也不想要家长那么辛苦。对，就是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刚上1年级，然后他们开始建立生活常规的时候，是，所以其实他们那个时候我觉得他们蛮愿意学到新的生活常规，是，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叫他做口腔肌肉训练，戴那个肌功能的训练的牙套，他们其实都还蛮乐意的。是，没错，对，所以那一阵子小朋友会非常的认真，或者是这件事情我觉得对家长来说相对的会比较轻松。没错，对，相对于国中生青少年，对，相对于国中生或者是5、6年级，因为5、6年级的孩子就是他们会有自己的想法，然后到时候家长一定会觉得说我有生活中有太多事情要跟孩子讨论。对，所以那个时候开始我觉得对家长来说是相对稍微辛苦一点，是，但也没有到不行，就是我觉得其实那个时候你可能会需要更多的我通常会让孩子知道原因，为什么他需要做这件事情，然后这件事情他如果做好了他自己可以得到什么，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不是只是家长的愿望，对，就是这件事情是跟孩子有关，所以我觉得孩子他们其实都会有想要让自己变好的意愿，没错，但是他们其实比较不想要说我只是被命令 by order 这样子 by order 的，或者是这件事情他们没有选择，我都会让孩子知道他们有选择，那今天想要变好是他们选择的结果，没错，对，所以我其实会在治疗开始之前我会先跟孩子讨论这件事情，就是我一定会跟孩子沟通这件事情，尤其是如果是家长看起来特别控制的时候这就是反而要给孩子更多的自由度，跟孩子沟通。对，我们早期的医疗啊比较是权威式，然后尤其比如日式教育，那我们常常是医生就是权威的代表嘛，我说什么你做什么，然后孩
孩子，尤其是孩子，可能我们都是跟家长讨论，然后孩子就是我们决定了你就是这样做。对，可是现在时代不太一样了。对，我觉得现在这一代孩子没有办法这样子被对待了。对，所以你的方式就是会先孩子沟通。像我的话，我会问他说，你来之前啊，妈妈有没有告诉你说为什么要来这边？然后或者是说你对你自己的脸型啊或是牙齿有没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有些孩子虽然年纪小，可他说得出来。那有些孩子是比较懵懂无知，说不知道，妈妈带我来的。对，然后但是我们跟他解释完之后，就会问他说，那你有兴趣给自己一个机会带看这个训练器吗？然后他们通常会点头，几乎。然后我就会再详细问他说，那你想要做的原因是什么？想要开始这个治疗的原因是什么？那我一定会把它大大的写在病历上。真的。对，就是会之后回诊的时候，我会再提醒他说，我知道你来是因为你想要让你的鼻子呼吸好一点。其实蛮多是因为他鼻塞很严重，或者是他觉得牙齿不好看，大概是这几类。对，那如果牙齿没有觉得有问题的，常常就是呼吸。对，他也不喜欢自己嘴巴常常开开的，或是被同学笑这样子的问题。对，那我觉得这个东西他们会想要做，会想要持续。但是我自己个人遇到的问题是持续性，通常头半年是很有热度的，很有热忱，然后但是半年之后他们会开始发懒。对，那这个时候黄医师都是怎么处理？怎么再度燃起热情？再度燃起热情。对，基本上我觉得我大概那个时候我会正向的去跟他说，你看你之前做的已经有结果了。对，所以拍照很重要。对，拍照很重要。我就会给他看说，你之前是这个样子，现在变成这样咯，我觉得你很棒，你已经做好了一些事情。因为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嘛，就是我们好不容易做好一件事情的时候，但是我们很难得到大人的赞美，真的。对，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正向增强是非常需要的。是的，对，所以在他做得好的时候，我就会正向的让他知道。然后因为其实坦白说，如果半年他开始有点点偷懒的时候，其实我们也看得出来说，有一点点，又差一点点回去了耶。然后我就会让他知道说，你看你有做就有变好，但现在还不够稳定哦，你要再加油一下。对，是。对，那遇到那种直接上演亲子的那个连续剧就是开始互相指责，妈妈说他就是没有带，他就不够认真，然后小孩就说我有带，我哪里没有带的这种你会怎么排解？其实我们最近才发生这件事情，就是有一个病人，然后他妈妈就会告诉我们说他觉得孩子带的不好，就一直嫌弃孩子，嫌弃那个孩子。然后但是那个孩子我觉得就是因为每次来，其实我觉得他牙齿是有进步的。是，对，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觉得站在当医生还是要公正，就是我们以结果论。是，就是因为我们其实是看得出来你有认真没有认真，其实我们看得出来。所以我自己就会觉得很纳闷，因为妈妈讲了，如果我相信妈妈，为什么是这个结果？这样有点对不起来。是。所以后来我就觉得那个孩子应该是认真，但是他从头到尾都没讲话。他就默默的妈妈也没有当着面，那个妈妈会先打电话来跟我说，我觉得他带的不好，请医师好好念念他这样子。OK， 对，但是所以他当下没有讲什么，就妈妈当下没有讲什么，但是我觉得妈妈应该就是一直觉得他带不好，他做不好。对。但是那一天那个孩子来的时候，我看到那个，我就觉得这个我对不起来，我其实也没有立场苛责他，我也不能全部都为了妈妈讲话嘛。所以我其实就觉得说，我觉得你现在牙齿看起来还不错。是，对。然后我就说，我觉得我们再继续加油就好了。我就轻描淡写的带过去这件事情。是。对，其实那个时候孩子的反应，他常常是可能眼睛会亮起来，或者是露出一抹微笑。他即便是不常讲话的很安静的孩子，那个表情也会变。然后我还有更活泼孩子说，你看吧直接就呛妈妈这样子。对，我发现真的蛮多门诊，尤其是很早期就注意到孩子不对劲的家长，其实非常关心孩子，而且他们很敏锐，他们很细心，然后有时候会有点可能过度的焦虑，然后就觉得说一两天的带的时数不够啊，或者是没有练习一些舌头的运动啊，他们就觉得这样不行。他们可能要求的是95分98分就是甚至100分。对，然后
后但是孩子他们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惰性嘛，对，那其实在我们看起来也许80分90分就会慢慢进步，对，然后但是家长也许要求每天都要95分这样的为自己的身体负责。对对，所以我确实啦，就是如果是这种情况，就是我真的也会把家长支开，我会让他们分开，就是确实在门诊的时候我也会跟家长讨论一下，是因为我觉得其实这样家长他自己也是辛苦的，所以我也会跟他说，妈妈，我觉得我知道你很爱孩子，是对，但是我想就是你这样你自己压力也很大吧，我觉得他已经做得够好了，我也会把这些事情讲给他听，然后我也会在孩子面前讲说，就是让孩子知道说妈妈其实是关心他的，但是这些事情可能让他不舒服或者怎么样，但我其实会在某一些时候我会适当的让他们各自分开一下，各自得到他们需要的支持，这样子。这真的很重要。对对对，我比较年轻的时候，我就会想说，身为医师，我应不应该介入这种亲子关系？比如说，家长怎么养小孩是他们的事，那我应该就是看好我自己的专业就好了，不要去对于比如说妈妈你好像压力很大这种事情，或是妈妈你管教他其实有一点严格，我就会在犹豫说我有没有这个立场去跟他讲这些话。但是我发现不管是哪一类的家长他们都很需要医师的支持，即便说我们看起来他是很严苛的或是很追求完美的，我也会去跟他讲说你这样你会不会压力很大，会不会很累，辛苦你了这样子，然后再跟他讲说我们有时候可以放低标准，就是一个想象是孩子是一个阶梯，一级一级的阶梯上去走，然后我们一次就把那个阶梯放低一点点这样子，所以就变成有点心理辅导因为我觉得大概我们也都做过那个当妈妈的在走那个当妈妈的历程，对，所以我其实有时候我自己也可以理解那个妈妈的状态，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当年可以念书念到这个位置，其实也是因为我们自己要求很高嘛，没错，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们也经过这个历程，就是如果坦白讲说叫我那个每天要求孩子就是看他永远要到达95分，我的天性应该是这样，你怎么没有跟我当年一样嘞？没错，好，但是因为我的孩子就是很磨练我就是一个非常做自己的孩子对对对，所以我自己就知道，就是大概看了我大概可以理解那个妈妈的状态，就是他还是过去的我嘛就是还没有开悟的我对，不是你的孩子还比我的乖，所以你才现在还这样我家那个可不是让我这样演对，真的对，所以反而可以同理啦，其实真的就是看到自己的影子觉得妈妈很认真，对，所以我可以了解说妈妈现在这状态，但是因为就是我也希望，因为我自己就觉得说我自己调整之后心情比较愉快，我也想说我们可不可以让你们可以有一个更好的亲子关系，是，对，所以我常常会去拍拍妈妈的肩膀对，我就说妈妈你做得很好对，我觉得所有的妈妈都是很尽力想要当一个最好的妈妈的，真的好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再来谈一下这个矫正的甘苦谈。心灵对谈，宠爱自己的灵魂，让我们一起与心灵对谈，开启追寻幸福的旅程吧。
欢迎回到戴思医师的健康世界。我们刚刚有谈到矫正的甘苦谈哦，其实最大的磨练常常有时候是家长跟孩子的互动啊，然后我们医师要怎么样去支持家长，同时也支持孩子，这个是我觉得就是长这么大，我觉得自己更重要的一个任务，除了自己的牙医师的专业的技术之外，对啊，然后所以我就蛮好奇说，那个于君啊，他是怎么样会选中牙医师这个职业？其实我这样问起来，我的朋友他们都觉得牙医师蛮无聊的这个行业。那你那时候怎么会要当牙医师？是因为我的成绩那个时候要念医学院，我没有办法念北部的医科，是。然后那个时候因为我很想来台北念大学。你是台中人？我是台中人啊，对。Okay. 然后我那时候很想来台北念书，因为我深爱的外公外婆住台北。OK， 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我很想来台北念书，然后我就跟我爸妈商量说，那我不念医科，我念牙医好不好？然后就可以填台北的牙医系这样子。他们怎么说？他们那个时候，其实我爸妈比较没有什么反应，但是我外公那时候很反对，是因为其实牙医师在以前的印象，你知道，就是那种跟理发师是差不多层级的。以前密医很多，就是镶牙师，大家在乡下还会看到，镶牙师就是技工所帮牙科医师做齿模的镶牙师，他们就可以兼当牙医师。对对对对对，地位，所以牙医师以前地位很低的。对对对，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其实是这样，就是我外公反对，但是后来反正我就说，我都要去跟你一起住咯，什么，然后就跟他撸一撸，他就说好了，那你就念牙医系这样子。Okay. 对，但我其实我以前不太想要念医学，因为我其实是对人很有兴趣的，所以我其实以前念了很多文学、哲学、心理学什么的东西。偏第一类组。对，就是我其实是在高中时期，我念了非常多其他的这些有的没的东西，就人文啊，人文你很有兴趣。对，所以我其实那时候有一部分，为什么我很想要来台北念书，是因为我想要去台大修别的系的课。等一下，那你干嘛选第三类组？如果是对人，因为那时候就是英文很烂啊，我是一个从小英文很烂的人。对，然后而且就是很好笑，就是我从小就因为英文很烂这件事情，就是我以前念私立学校，然后转到公立学校，人家就会说，你那个私立学校大家英文都很好，你的英文怎么这样？但所以你因为英文不好，但是三类组、二类组也很多原文书要念啊。那时候不知道啊，但是我只是纯粹想说我的英文成绩真的就是真的不好，所以我就想说，那算了，我不要去一类组，因为一类组就只能跟人家拼英文吧。你可以选中文系啊。曾经很想念中文系啦，好了，还真的，你很想？对，我真的曾经很想念中文系。我自己也是因为没有考上医学系，然后念了牙医系。对，然后但是念的时候就发现矫正这一科啊，尤其儿童矫正啊，跟全身健康有关系，我又重新热爱。燃起我的热情。对，对，本来不知道说当牙医师有什么好玩的。对，但是发现说其实各个领域里面你如果继续钻研下去，你还是会找到让你很有兴趣的东西。那宇君也是在矫正，那你怎么会选矫正呢？其实那个时候我本来比较想要念儿牙我比较想因为我很喜欢小孩，所以我其实在我念矫正的专科之前，我有一段时间看非常多的小孩。儿牙是儿童牙科啦，对，儿童牙科。所以我那个时候包括我在中部 training 的时候，我都跟儿童牙科的医师很好。对，他们那个时候真的就是看非常多的小朋友。那为什么没有选儿童牙科？其实矫正会比儿童牙科热门，因为大家知道矫正跟植牙是比较多自费，对，所以其实比较多牙医师。这件事情跟我人生一个很重大的关卡有关。就是我那个时候，因为我的男朋友。就是我现在的老公啦，我的男朋友他那个时候我们两个是被家里反对的。OK， 你们的婚事不是，我们那时候还不是婚事，我们是交往就被反对了。OK， 对，然后所以我其实有一部分是因为我们在大学时代就交往了，然后后来因为毕业之后，然后我妈就希望我回中部去，让我们两个人可以远距离，然后分开这样。是，所以那时候就因为这样，所以就回中部工作。然后后来呢，实在是就觉得，我好像还是就是想要跟他在一起，或者是就是我们其实进行了长达12年的抗战吧。
哇，你说从大学交往，然后12年结婚，对对，然后都是抗争，爸妈都是反对的，对，哦，那很厉害。然后后来才那时候为了要离开中部，就说那我要努力考上一个研究所，这样子是，对，所以我就考了研究所回台北，是，然后不管哪一个，反正我就是要回来。没有不管哪一个，那时候就觉得我要考最好的一个，这样我才有很有底气的跟我妈妈说，我要回台北这样。OK， 对，其实是这样子才回来。好，对 OK， 所以回来之后，你终于可以跟你的男朋友在一起，这样，然后就是后来结婚。那怎么争取同意的呢？既然爸妈一直这么反对，还是不管直接公证？没有，其实我是一个非常爱我爸妈的人，所以我其实那个时候为什么我在深陷那个痛苦当中，其实就是因为我很想要他们开心，我很想要爸妈是认同我的，是，对，然后而且因为我觉得我很爱他们，所以我觉得他们的认同对我来说很重要，没错，对，然后但是他们本来反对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老公是一个我老公是念文组的啦，对，我老公是念一个很特别的系，他念政治系的。OK， 政治系好。对，所以他们就会觉得，就是以传统爸妈的观点，就说，你要嘛就嫁个医生，不然就是跟你找一个门当户对的，然后或者是你可以找一个可以帮忙你工作的人，就对你的职业稳定，或是对于你未来的婚姻生活是有帮忙的。政治系大家就很抽象，就觉得碰政治有点而且不知道要干嘛呢？对，选立委吗？不一定选得上哦，就是很多考量这样。所以其实就是我觉得那个时候，就是我们那个年龄，确实就是我老公他也在他的挣扎当中，就是他在他的系所毕业，我们是那种一毕业就知道要自己要干嘛的系所，但他们的就是他就说他们班上一半的同学都在修辅系，不然就双主修，对，然后他就是把它念，他就把它念完，但他其实后来也没有做政治相关的，对，他后来就是去当公务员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其实我们的组合对于大家来说应该都蛮跌破眼镜的吧，就是很少看到这样子的。的确，所以后来怎么让他们同意的？爸妈同意你们结婚？我觉得一来当然就是我那时候我的男朋友，我老公他也努力的证明了，说他为了要有稳定的工作，考公职，对，就是努力的去考上一个公职。那其实考公职是很辛苦的啦。我觉得如果有经历过的人，可能都可以了解，就是你要让忍受自己就是没有工作，才全心准备，然后在大家那种期待的眼光之下，如何让自己可以通过那个难关。所以其实他自己也付出了一些努力，没错。然后我觉得我也对，就是10几年，那时候我也老了，所以什么意思？10几年你也老了，就是对，就是那时候就是可能到了某个时间，然后我觉得其实我后来我有跟我后来写了一封很长的信，就是有一次我回家的时候，因为其实我那阵子我那10年真的很痛苦，就是我只要每次回去都是常常哭着跑回来这样子，就是又要面对爸妈的质疑，你什么时候才要跟他？对，而且那时候我妈真的做出非常多很夸张的事情，我在其他的 podcast 也有揭露过这件事情。其实那个时候，但我觉得是因为我后来就是我本来也是很受害的，就是我会觉得说为什么我要承受这件事情，或者是为什么我爸妈要这样对待我。但是我觉得直到后来我也突然觉得说我知道他们很在乎，就是我也看得到他们因为很在乎我这件事，所以我就写了一封很长的信，然后偷偷夹在某一本书里面，然后留在我的老家，然后就赶快跑回台北这样子。这些话是你不好意思当面说的？对，我不好意思当面说出来，我就跟我妈妈说就是我可以知道你很爱我，或者是你很在乎，但是我也很想要让你知道说这个选择是我真的很想要的，然后就想要请你可以支持我这样。对，我应该写了一封信，详细的内容我已经不记得，但我就记得我做了这件事情。就是文学奖的文笔，写了一封长信，文情并茂的家书。我跟你说，这真的很难写，真的是。对，然后后来反正后来我妈就跟我说，就是叫我带我男朋友回去给他看，是他好好跟他长谈。那时候已经隔了十几年了，对，他终于愿意看这个男生。对，好，对。然后
那时候其实因为我觉得在那之前，其实我其实也很怎么讲，就是我一直很努力想要保护男生啊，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妈讲话不好听啊，你怕他们见面又更尴尬，对，然后所以我其实都不让我男朋友知道中间发生什么事。他可能隐约知道说我爸妈不喜欢他，可是他可能不知道他到底实际上讲了什么。了解。对，所以我其实有一点就是我也自己扛了一些事情，但其实那坦白说也不需要是我要扛的，如果现在回想起来。所以其实在那个当下我也放弃了要保护的这件事情，我就觉得说好啊，那你们两个就面对面吧。我就跟我男朋友说好，你好自珍重啊哈。所以见面之后就是一个世纪之谜。什么意思？就是其实当下因为我那天我没有在场，因为我觉得实在是那个场面实在是我自己预想实在是太难看了，我没有办法承受，所以我就决定我不要留在现场，所以我就让他们自己谈，就让他们自己谈。然后我其实也不知道他们谈了什么，然后但总之就是妈妈点头，总之就是妈妈就说，就是我觉得妈妈大概在那个过程里面，她大概讲了一些就是你知道婚姻是一辈子的事情，两个人在一起不是只有结婚那天开开心心，你就是要一辈子好好努力修炼什么之类的。好，对，我妈会讲这种话，就是她就会因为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也投射了一些就是她自己在自己婚姻里面的一些不满或不开心，是，所以她其实不希望自己的宝贝女儿也受到伤害，对，也遭逢一样的事情，所以她其实就要让大家都做好准备，所以她其实她在那个时候应该帮我准备了我的老公，就说你知道婚姻要好好经营，要两个人共同付出，要彼此互相的共同成长，对，就训诫他一顿之类的。然后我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讲很难听的话，但是我老公在那一次就是我其实也很感动，就是我本来会觉得说这是一个就是很受伤，或是如果是自尊很强大，有些自尊很强大的男生可能会觉得说我没有办法接受被这样讲，就是你怎么会知道说我一定不能带给女儿幸福嘞？什么质疑啦，对，就是这样子的口吻，对。但是我觉得我那时候我的老公也就是他流露出他觉得很好啊，没什么，我扛得住的那个他觉得没什么，就出乎你的意料，是不是？对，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在那一天，我重新看见了不一样的他，另一个他，所以或许你原本的保护是多虑了嘛？就是你或许可以更早让他们就是接触、多认识这样子。我现在回想起来，你不用自己扛着那么久。对，OK， 就那一次见面之后，你们反而顺利许多，是不是？就是那一次见面之后，我妈就说好，那么可以开始那个接下来的事情，就开始提亲结婚。对，哇 ，OK， 而且我妈就是她其实就是我觉得，所以我觉得其实后来啦，就是一路走来，就大家会觉得说，我们当年抗战10几年，那我现在跟爸妈的关系是不是很差？没有，我跟我妈的关系还是超好。你并没有因为这样气他气好久，也没有，就是其实他后来就说，他其实也就是他都讲一样的事情，就是他其实就觉得说婚姻这件事情就是不要只是看那个当下，就是结婚礼那天办的再怎么隆重盛大或者是怎么样像梦幻一般，那都不是重点。是对，他觉得婚姻生活就是在每一天，所以他其实会非常，所以我其实后来在婚后，我们每一次有什么大大小小的事情都会跟我妈聊天。跟她说，对，你们现在已经结婚14年，对，14年。那你觉得这走过来13-14年是蛮长的一段时间，然后跟老公相处，你觉得他让你最感动的事情是什么？我觉得他最感动的事情就是他不断的愿意调整他自己吧。OK， 是，就是你们两个都会互相调整，所以一些吵架就会变成一个算是成长的一个动力，这样子。对，而且我觉得这也要讲，就是他的每一次调整，你知道有时候调整不是真的都调到我们想要的样子，对，调整，还是不对的，就是，但是你看到他调整，我自己就会觉得说，哇，你愿意调整，我就觉得很开心。你知道他愿意改变，或者是他愿意为了我做这些调整，就是即便那个调整的结果不是
你觉得还是因为前2天才发生一件事情，就是我就是这个礼拜天我心情没有很好，就因为家里一些事情，就是他们那个你知道就是吵吵闹闹，又在那边滚小孩又在那边滚来滚去，然后老公又在那边骂小孩什么的，就是我就觉得家里很就是不平静那样子，然后就有点不开心，然后我就说哇，我觉得我的周末啊就是你们每次都这样子，然后我就整天在家里煮饭，我就觉得心里有一点就觉得怪怪的，我就觉得我活得好没有自己我就这样跟他讲了这件事情然后结果我本来想要跟他讲是说我觉得我没有自己，你们可不可以安静一点，就是让我觉得下一句是你们安静一点好不好？对，就是可以让我享受一下就是和乐的家庭生活的这件事情，但我没有讲，就我老公他隔一天就说老婆今天我煮饭他说因为你昨天说你煮了一整天哇，他很在乎你说的每一句话，而且他有听进去对，然后我就觉得这个调整也蛮可爱的，虽然我并不是要抱怨煮饭这件事情，但是对，所以我就觉得好啦，就是好像还不错啊是很不错的很不错的，就是我老公可能说啊，不然我们今天叫 Uber 对，就是不会是他煮饭这样子OK 这是蛮好的一个倾听者，然后支持你这样子，就算家庭有一些纷纷扰扰这样子对 OK 所以如果要问你说你人生中最大的挫折会是什么？其实还不是这个啦，还有后来还有更大的挫折 OK 对，更大的挫折就是我决定要出来开业之前，对，就是那时候就是因为跟前东家吧，就是我之前老板他就会觉得他不希望我开业他不会说他不希望，但是他这件事情让他很受伤，就是我要离开他出去开业这件事情让他很受伤，对，所以他有一些受伤反应啦。其实我自己的经历也是，我离开诊所，就我们矫正医师蛮特别的是，因为我们专门看矫正，所以可能会跑2-3家诊所，然后我们要离开的时候其实有一些诊所的老板会不开心，一个是说你是不是会要把我病人带走，然后一个是说那我这样诊所那些矫正病人就没有人照顾对，所以有些老板真的是会有一些情绪反应，然后我有遇过老板是生气然后封锁我，但是只有封锁赖啦，对，就是不想要再跟我像以前他看到我会很开心的聊天打招呼，然后但是那个老板我跟他说我要离开之后，他就是再也不跟我联络，对，那我想要传赖给他也没有回讯息，我其实蛮受伤的，因为我觉得好聚好散这样子，然后所以宇君也遇到类似的事情，反应很激烈的前老板这样子，对对，然后我觉得因为其实我知道我自己在哪个地方工作我都很尽心尽力，就是我其实都会花很多心力在我的不管是经营病人跟病人之间的关系，或者是跟团队里面的关系，其实我那个时候我其实花了蛮多心力去跟团队那个互动或者是其实那个时候我其实对我来说那个地方其实就是我的起家地吧，其实就是虽然那个诊所不是我的，但是我其实那个时候我也很努力想要把那所有事情都做好，做我一切可以做的事情，对。但是那个时候想要出来开诊所，其实是因为有一部分当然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嘛，就我想要做早期治疗的这些事情，或者是其实那个时候我觉得可能图像没有那么清楚，因为那时候早期治疗进台湾的时间才刚刚开始而已。然后那时候我只是觉得说，因为很多人是为了变漂亮，很多成人是为了变漂亮，或者是他们会有一些很特别极致的追求，然后在那个极致的追求里面，我自己会觉得很耗损啊。对矫正医师来说，就是如果说你每天坐下来，你的病人都永远跟你说我觉得这里不够好，那里不够好，我觉得这里还在怎样，我觉得你做怎么样，就是那种压力之下，我自己觉得对我来说是蛮耗损的状态，真的对。然后但是因为我的那个老板，其实我知道他在这件事情上，就是他把那些极致美学的事情可以做得很好，所以他其实他喜欢做这件事情，也是我觉得是他的专长，就是他有特别的长处在这些事情上，所以他当然会让诊所继续往那个方向走。可是我自己会在那里面觉得很不舒服，对，所以其实中间当然有发生了一些事情，但是我自己是觉得不舒服的，所以我想要离开。对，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我自己其实很心里是祝福他的，就是我想离开的时候，我心里是祝福他的，是觉得说你可以在你的这个范畴里面做到这个极致，只是这条路
我可能没有办法跟你一起走下去，是，所以我其实那时候想要离开的原因是这个样子。但是因为后来我觉得他很受伤，所以他其实做了非常多人身攻击啊，就是其实在如果那个在我们的圈子里面，大家就知道。其实我知道，因为这个实在这个事情闹蛮大的，就是他会在社群上面公开的攻击跟评论啊。对，然后其实我觉得我自己是对，就是我觉得曾经奉献过，就是我自己曾经贡献过，那我也没有怨怼这件事情，但是后来变这结果对我来说是一个蛮大的挫折。所以对，就是还有一些，就是他们其实还有一些比较情绪勒索的部分啊。对，我觉得是那时候真的就觉得，我离开的时候就真的觉得，因为我其实因为我觉得，如果他觉得病人带走他很受伤，那我就病人全部留给他。是，所以我其实一无所有的离开，开始了新的地方，这样子。是，对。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是我自己人生最大的低潮吧。对，就是现在看起来也还是人生最大的低潮。那你后来怎么度过这个难关？其实我觉得我其实也花了非常多年的时间在消化这件事情，因为其实我觉得，当然因为一来我有找到新的目标，就是我觉得这件事情都有上天的带领啦，就是包括因为包括我想离开，其实也是一个念头嘛。然后我去开新的诊所，然后我觉得都是以很多很多的带领，所以我其实是在里面看到自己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对，你这个很抽象，在里面看到，你说你在原本的诊所，比如说，因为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到新的。就是开始新的诊所的时候，才开始想说要做早期治疗、做儿童矫正的这些事情。是，然后其实那个时候台湾做的人很少啊。对。然后你要怎么样贸然去开一个新的诊所，然后就是专门做这件事情，到底行不行得通？然后你身边。那时候身边有一些好朋友就愿意来说，我就帮你看几个诊，但是就是大家帮我 share 一些时间，但其实我还是需要花很多心力在这些事情上。所以其实那时候有一点点，我尽量让自己不去想那个挫败的事情，但是就我自己让自己花了很多心力，全心的投入在要做。就是要把新的事情做起来的那个过程。是对，然后我觉得当然就会走在那个路上，才会开始遇到越来越多的人。对，我听起来是可能有一些理念上的不合，还有一些沟通上的问题，然后造成你们那个很大的冲突跟裂痕这样子。所以你后来在自己开业的过程，然后又重新认识更多人，然后想清楚自己要做什么。那现在你的生活是你想要的吗？还是你的未来的规划会想要怎么做？我觉得所以我其实后来觉得人生啊没有白走的路。是，对，所以其实就像大家今天一路听来，就是其实我后来发现，就是这个是我现在就是我觉得到现在我所创造的都是我想要的。那这所创造的都是过去所有的经历，的确就是包括说好我做早期治疗，我为什么现在看那么多小孩，是因为当年我也很想看小孩。的确，对，你想要当儿童牙科医师。对，就是其实那个对儿童的爱是存在的，所以我现在还是继续做，只是让我有准备了，准备更多的东西。没错。然后我很在乎人，或是很在乎就是在意人的心人的状态。所以我当年很喜欢心理学，所以我现在还是做很多，就是我会愿意花很多时间去跟我的病人啊、家长们沟通这件事情。所以其实现在它在我的生活里面就整合了所有的我过往的所有的一切。对，所以其实我自己会觉得蛮好的现在的状态。那当然未来更多展望，其实跟意颖一样，就是我其实想要做更多就是帮助人身心灵的事情。所以其实我现在做的事情就是除了矫正治疗之外，我也开始看一些比较全身性整合性疾病的病人。比如说什么？
就是我最近会看一些就是比较怎么讲，就是一些比较长期其他病痛吧，就是像一些身体上的病痛的病人，然后我同时我后来发现他们在心情上也可以有一些调整。哦 OK 好啊好啊，我大概理解因为所有的身体的病痛可能都跟情绪的连结是有一些相关联的，然后对，然后如果我们可以去看到除了肉体外还有他的心理层面，相信对他的病痛的康复一定是有一定的帮助这样子。对对 OK 我看你的这个身心的发展又可以再录一集OK 还在路上是，对。好，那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啊今天下半场很开心有于君愿意分享他真诚的人生当中这种坎坷啦不管是一开始的结婚，然后还有中间的事业上的瓶颈人生的低潮，但是就一路走过来都变成一个你现在强大，就看到你很有活力，然后很有创造力，而且想做什么你就会全力以赴，还有那种坚持到底的精神啊，其实一直感受得到。那我们今天的访问就在这边，谢谢听众朋友们的收听。那如果对黄于君医师黄医师有更多的好奇，也可以收看他的 YouTube 频道对吗？黄医师宝贝牙还有你个人的粉专。最后就跟听众朋友说再见咯，我们下次空中再会，拜拜拜拜。